观看 IG 短影音时，长按荧幕的哪里可以快进影片？左右两边。正确。2025台北白昼之夜将在哪里举行？圆山。正确。由山崩或土石流堵塞河床所形成的湖泊称为什么呢？夜色湖。正确。目前 YouTube 上观看次数最高的流行歌曲是哪一首？香蕉。那个 Despacito。正确。台钢雄鹰、台钢猎鹰哪一个是中华职棒的球队？台钢雄鹰。正确。日本公司株式会社的株是什么意思？株是股票、股权。好，正确。英文 cancer 除了癌症之外，还有哪一个星座的意思？巨蟹座，我巨蟹座。正确。马来西亚、泰国、菲律宾哪一个国家跟台湾有时差？泰国。正确。第60届戏剧金钟奖获得最多入围的是哪一部戏？星空下的黑潮岛屿。正确。你给我翻译什么叫惊喜是哪一部电影的经典台词？让子弹飞。正确。哇！强迫他人做他没有义务做的事会触犯什么罪？强制罪。正确。台湾国中男生在今年被纳入哪一种公费疫苗接种 ？HPV。正确。近期哪一个国家币值不断提升，旅游成本超过日本？泰铢。泰国。正确。美国的感恩节是在每年11月的第4个星期几？星期四。正确。云林嘉义沿海一带地层下陷的主因是什么呢？抽地下水。正确。时间暂停，上半场结束。哇，你真会帮我们配音的，他有心里话讲去了，有些我会。他讲他就说，对，哇，马上帮人家附两边有来有往了。对。第60届的这个金钟奖呢，获得最多入围的反而是《星空下的黑潮岛屿》。是，对，它是我们斥资了6000万拍摄，一开始是在客家电视台播的。那个黑潮岛屿就讲绿岛啦，就当时在1950年代呢，因为它的理念跟当局不合，就都被送去那边，一起集中管理。那边有各式各样各种职业的人，在这一次的金钟奖入围了16项，大家最厉害的是影后15项，对，还有张钧甯那一部《话外之音》也是15项，对啊。黑潮岛屿就是那个吴念轩呐，然后曹佑宁、王世贤他们都有参与。那 YouTube 上面的观看次数最高的歌曲啊，他是讲流行歌曲。对，好，如果是小孩子的歌曲，一定是那个 Baby 小嘟嘟那个最高。对，但如果是流行歌曲最高的，当然就是那个 Despacito。我贡献了200多次，因为我改成累死怕洗头。OK， 希望他会谢谢你的贡献。他们的播放次数85亿，哇！你整个频道加起来也没有这么多，对，真的是。那现在我们国中男生呢，把它列入 HPV 的公费疫苗，因为 HPV 这种疫苗真的呼吁大家一定要去打，它可以预防很多癌症。譬如说，现在要男女共通，是因为以前大家觉得说是女生的子宫颈癌嘛，还有阴道癌，可是男生呢可以预防什么口腔癌啊、菜花这一些。对，它这个疫苗是可以帮你预防多种癌症。那如果说你是12岁到14岁，你去接种，第1剂是公费疫苗嘛，那个不打1剂就算了，一定要打到2剂。那如果你满15岁，像我们都是长大做健检去打的，已经满15岁了，我们就要连打3剂，那每1剂隔3个月。你千万不要打了2剂忘了去，那你前面2剂都白打，都白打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这边换律师，换律师。对，好，律师比较温和一点。你们的主打者，你们呢？我们的一样。俊杰加油啦！好，准备好了吗？好，决战168，继续出题。叶黄素和花青素哪一种可以快速缓解眼睛酸涩？这个叶黄素。请补答。花青素。正确。动画《忍者哈特利》当中，哈特利穿的忍者服是什么颜色的？蓝色。正确。成语朝三暮四典故跟哪一个动物有关系？猴子。正确。韩国女团 aespa 当中唯一的日本人是谁？谁？那个日本人，他谁？好，来请补答。小泽玛利亚。好，下一题。唐诗《宋孟浩然之广陵》当中提到烟花几月下扬州？烟花3月下扬州。厉害。元朝的开国皇帝忽必烈是成吉思汗的谁？儿子吗？忽必烈。请补答。孙子。正确。台北市是直辖市，那基隆市的市级叫什么呢？省辖市。正确。患糖尿病是因为身体哪一种激素无法正常分泌？胰岛素。正确。歌曲《再回答西麦摩耶内郎》原唱是哪一位歌手呢？施文彬。正确。网络迷音我还没上车啊，是源自哪一部港片？逃学威龙。正确。台湾的美丽岛事件当中总指挥是谁？吕秀莲吗？请补答。施密德先生。正确。三国时期最后灭亡的是魏蜀吴哪一国？吴。正确。益智桌游拉密是哪一个国家发明的？益智桌游。
啊，日本啊，韩国。来，下一题啊，时哎，间时间到。到。拉密是以色列麻将，以色列所以它是以色列发明的。哦，以色列麻将。对，他就讲以色列麻将，他就是那个数字嘛，给它连成数，或者是他没有在玩，我们有在玩啊，你们还答不出来。要超过30才开始啊，一开始。对，要破冰，要超过30，第一次要先出超过30，然后中间你可以以看是连成数，或者是数字一样但颜色不同。那我们那个花青素跟叶黄素，其实你是。眼睛干涩呢，主要你用花青素，因为它里面有很多这个抗氧化维生素嘛，所以它可以快速加速你眼睛周围的血液循环，你眼睛比较会放松啊，放松以后你就不会觉得干，你那个泪水就会分泌，就不会觉得那么干涩。那叶黄素呢，它是必须要经过2个月到4个月，它才可以被吸收，所以大家吃叶黄素不要觉得说哦我吃1次就好，对，你就是要持续的吃，然后要选择它的形态对，是游离型的叶黄素比较好吸收，对，那通常都会搭配一些类胡萝卜素、玉米黄素。啊，我们今天没有带来，没关系。是不是在期待哦，对不对？希望下次都有人带来。对，好的，那我们最后呢，香蕉拿到9分，对，让我们的律师呢跟主播拿到17分，17分，毛起来打。谁叫他前面要？接着。对，因为我被呛瞎，我一定要展现我的实力。没问题，你叫错人家名字了啦。对。好，那我们很遗憾宣布你们挑战失败。